高冷我战哥，人狠话不多，酒后反差萌，什么家规戒律全部抛在脑后。魏无羡和温宁小甜食久别重逢，正在化解前世心结，我们的蓝湛小哥就跑过来萌萌哒的站在了后面。卡哇伊，知道啊。还没等魏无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就被蓝湛带进了一个院子，拿起笼子里的鸡就问肥不肥。没够肥。这也太可爱了吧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蓝湛恐怕不知道是别人干的，竟然还在柱子上刻了到此一游。我想我们都一样，渴望梦想的光芒。在外面玩尽兴了，回家又开始玩起了真心话大冒险，蓝忘机酒后吐真言。上一秒还在笑的魏无羡，下一秒就伤心的要哭了，看着要溢出来的眼泪和愧疚的眼神，真的太心疼了。确认过眼神，你依旧是心底善良的蓝二哥哥。